路，我都昂首阔步看蓝天。我都昂首阔步看蓝天。大婶，季总，季总，真的是你。昨夜我梦到土地公显灵，说这两天咱们一定能见面。没想到你真的回来了。大婶，他们都说你……对，齐慎一直以为你大婶已经死了。后来我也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，脑子里一直有一个声音，要我往山脚去。我知道大婶是被徐盛所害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我也要救活她。谢谢，谢谢。这位何大夫跟徐盛也有深仇，他的家也是被徐盛给毁了的。对不起，这都是当年的事了，不能够怪你。你们慢慢聊吧。他把我藏在这里，徐盛并不知道，他一定以为我没命了。大婶，范家老太太和他的儿子说你……你见到他们了？我，那你看到那个披风，还有那根簪子了吗？看到没有？还有我在土地庙藏的东西，你去拿了没有？东西是你亲爹的，披风和簪子是你生身娘的，是我。季总，你怎么了？不。我爹是徐盛，我娘生我才难产死的，是不是这样？啊，大婶，你要说实话，是不是这样？你们一起来骗我的？不是这样，徐盛不是你爹，你是范家。大婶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大婶。这不能开玩笑啊！你要是被人收买，休怪我对你无情啊！季祖，我亲眼看到徐盛把我丈夫给杀害，在那荒郊野外草草给埋了。我连祭拜都不敢，就怕万一给徐盛知道了，再牺牲我一条命不打紧，连你的小命都不保。阿大出门之前，千交代万嘱咐，一定要保护你平安长大，为范家留后代。还咬着牙，忍着恨，拼了命的活下来，为的就是这一刻，要活着把一切都告诉你。季祖，我连杀夫之仇都能够强迫自己忍下来，你说还有什么能够收买我？徐盛确实是你杀父杀母的仇人，阿大为了你含冤而去，
何况你还突然要我去照应，一定是你也怀疑这件事情。为什么你不肯相信我的话呢？不，我不信，我爹。他不是你爹。我只知道这个爹，我也只认得这个爹啊。 你什么都知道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？徐胜，你想心狠手辣，早说，爸保不住你的命。我不信，我不能信。季总。 只凭你一面之词，就定了我爹的罪。我要去问他，我要他亲口告诉我，我才……你要去问，我也不能拦你。只怕你什么都问不出来。有人给他通风报信，徐胜已经把他的女儿和孩子的尸骨挖走了，没有证据了。 爹。 出去了一整天，下人都说没看到你，到哪去了？孩儿去给母亲上坟。傻孩子，怎么不早说呢？爹可以陪你去。咱们父子俩已经好久没一块儿去看你的娘了。 爹，孩儿看见娘的坟上干净整齐，连根杂草也没有，坟前还有香烛的痕迹，想必爹一定才去过吧。爹，娘走了这么多年，您还对她念念不忘。 这全怪孩儿不好。要不是为了我，你们现在一定是人人称羡的神仙眷侣。爹，孩儿生下来就没有了娘，您是父也是母，身兼二职抚育我。如今，孩儿有这么一点小的成就。 也全是爹的栽培，您对孩儿做的，孩儿不敢忘。
你我父子，谁为谁做些什么，都是应该的。爹，知府王大人已经差人快马将你的官服送过来了啊。爹，孩儿正要跟你商量这事儿。 再过几天就是爹您的60大寿，孩儿想祭祖和祝寿这两事齐办，好好热闹一下，您觉得怎么样啊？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啊！ 里边请啊，朱员外，来来来，里边请，吴大人，吴大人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来来来，里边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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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几口啊？客人都到的差不多了，你爹也准备妥当了。啊，我知道，三叔，你先进去陪我爹，这里有我照应。哎，好，麻烦您了，谢谢，里边请。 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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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
恭喜恭喜！各位大人，各位叔伯，大家请坐，请坐，来来来来来来，请坐请坐请坐。哎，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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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
徐家承蒙邻里乡亲的爱护，各位大人的照应，家业日大。日前，家父曾向神明许愿，若我能得取功名，愿将全数家产捐出，造桥修路，施粥济贫。谢谢院长，谢谢院长。祭祖，很以家父的善举骄傲，愿家父福泰康安。 这位是，师长，你这个恶贼，你不认得我了吧？ 你这个恶贼，杀我父亲，误我功名，夺我家产，占我子心，住口！一派胡言！是哪来的无赖痞子，竟敢在御史大人府上张狂声势？来人呐，给我赶出去！记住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可是你爹的寿宴呢！ 我来告诉徐正，我本是金华府全西县县令，18年前，你在我夫人前行经太平镇时，结伙打劫杀人，我一家奴仆近10口，悉数被害。
万万没有想到，我范云还能留下这条命来吧？你这个人面兽心的畜生，我虽然是腿断目残，可是你就是化作灰我都忍得出来。御史大人，你可要为本县伸冤雪恨，以清廉明镜。 我要告徐盛，他残害朝廷命官，劫财劫命，万恶不赦。你要为我做主啊，御史大人！<笑>不错，你我当年确有恩怨。你钱财外露，我一时贪心误伤于你。徐某觉得很过意不去。 好在如今你还健在，这样吧，你所有损失，徐某百倍偿还你。你的余年晚景也全由我来照料，不让你再受半点委屈。你说什么？姓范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你别以为你拿着一张破纸找上门来，御史大人就当真会办我大哥。记住。 你爹就算真的对不起这个人，可他眼下还能活蹦乱跳的在这鬼哭神嚎，这就不能说你爹杀人。这至多只能算是谋财而已。记住，你可要护着你爹啊！<笑>你等可知，眼前这位御史大人是何人所诸？ 婆娘，你等害我夫妻之时，我娘子已要临盆，被你等追杀途中产下一子，被阿大哥识获，却被你误当成亲子养大。 这位御史大人，并不姓徐，是我范云之子。我和阿大要带走祭祖，不知怎么被你知道，在那片林子，眼都不眨的你就杀了他，全被我看见了，你丧心病狂的慌张！ 是文信，是文信，是文信，是文信！少爷，你这……徐大爷，如今罪证俱全，我看你还是痛快招认吧。御史大人念在养育之恩，定会从轻量刑的。这算什么？这一堆白骨，让我招认什么？ 到爹这儿来。是，把阿大的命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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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是堂堂的知府，你们不准拿我。来，走，靳总，靳总，我养一条狗，都还知道维护主人。你这个猪狗不如的东西，走。是仙，爱困我嘛仙，恩恩爱爱人心仙。我是仙，我是仙，阮翁嘛仙，吵吵闹闹吵袂仙，虽是老先生。甚至不知道有你的存在，爹没有尽到做爹的责任，怎么能怪你呢？命啊，都怪命啊！爹，我的好儿子，保全你我，你放开！哎，老三，老三，你想想，你想想嘛。我们知道祭祖来历，你想，等事情过后，大哥会放过我们吗？会吗？后来我给祭祖逼问，他什么都知道了，我不说行吗？放屁！你要是抵死不认的话，他能拿你怎么样？你好歹也是个官呐，祭祖连我买官的事都一清二楚了。够了，你们有点样子，这么就怕了？以前吃香的喝辣的威风到哪儿去了？
这边请。哎，记住，你可来了，你别闹了啊！赶紧放了你爹！哎，还有三叔我，哎，还有啊，这一切啊，都是这个混蛋出的主意啊！什么事都是他做的，不，不是我，记住，全是你爹的意思啊！ 你说什么呢？哎哎，记住，记住，你不能这样对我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个知府嘛，你不能公报私仇啊！哎，记住，把我放了吧，快！杜知府，把门打开。大人，把门打开。是。 赵员公，巡按大人，御史大人。 来到这囚笼之地，不怕弄脏了你范家清白的名声。爹，我还是你爹吗？爹，不敢，叫我徐胜就行了。爹，我自范乡以来。 不只是泛云汉语，街坊、邻里，头撞不下数十间。虽都是陈年往事，但你强占名舍，毁人家产，断人生路，太多。 件都是铁证如山，即使不为范家当年冤仇，仅是还乡里公道，我也不得不将你绳之以法。你可能明白，我父。 我父范，腿伤目残，祖母年事已高，生母下落不明，想必定是凶多吉少。我若不能为他们伸冤雪恨，天理不容。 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国法当前，就算有天高般的恩情，我也万万不能包庇徇私。你可能了解。 高官显贵，你需要我的了解。你若能了解，在公堂之上，可肯画押，不再纠缠。判完此案。 我将认祖归宗，此后。
我就是范家子孙。你养我，教我，我的功名全是你给的。既有功名在身，就不能不遵国法。平凡小，我们两不相欠。下不来，你也是难堪难做。所有的罪状我都认了，把公状拿来我画押就是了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这全是我的主意。陈三他们都是受我指使，是官是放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大哥，我不会让您多受皮肉之苦。可是徐继祖，好，很好。也罢，我成全你。我杀人越货，我不做，我天理难容。爹，你也不是全是作恶啊！你为乡里修桥补路，乡亲们还是记得的。我是为了沽名钓誉，不是存心向善。我知道错。爹，有父子一场，不是只有你瞧我爹，我也瞧你儿子。我
我不想你背着一个忘恩杀父的罪名，你的人生才要开始。御史大人。 哎，唔通阁拜啦！哎呦，这都唔通阁拜落呀！啊，当你这爸仔囝拢做官咧，啊阁拜落哦，咱两个都要空壳徛咧。哎呦，老伙仔，人即马急要问你，黄夫人伫咧倒，你是要唔讲无啦？啊，但系是要安怎讲啦？啊，主席阿母，我也袂去你啊哩。又不是叫你去。对，你头壳来咧想啥？你即马只要甲因讲哦，水心庵伫咧倒，安尼就对啊。啊，这啊，那水心庵。 那是侯赛观世音菩萨的圣地，你竟然去求观世音菩萨啦？这附近啊，人人都说这个土地公灵验非凡，咱们祖孙三个人能有今日，也多亏他的指引呐。他既然是叫咱们往西，这绝对错不了的。奶奶，看样子天就要下雨了，爹的身子不好。 我看改明日来找吧，好不好？不，不碍事。我们还是继续找吧。山哥，哎呦，哎呀，云儿，你还说不碍事，这老天爷可不同意呀！哎呦，你不要紧吧？爹，我来背你。来，哎呦，快快，奶奶，奶奶，前头好像有人家呀！上那儿去吧。爹，爹，没事，没事，奶奶。哎。 下雨了，不要太晒哦。你不就是婉娘？哎，婉娘，你，哎，这，他就是婉娘。你不认得我了吗？我是你相公，我是范云呐。 我是婆婆，祭祖，她就是你亲娘，快叫她，快叫醒她，祭祖。 十几，快20年了，我们也请过大夫，但始终没什么起色，又不知道他住什么地方，也就没有办法送他回家。唉，
只好日日诵经祈福，求菩萨保佑，让他早日能够好转过来。我多蒙圣恩，圣上对范许两家恩怨已不予苛责，且许我继续巡按八府，今日就将启程。祭祖，在这里跟您告别，愿您香火鼎盛，千秋不醉。结果被冲发了。土地公，我在太平镇上长大，有一青梅竹马好友小满，失散多年，十分牵挂，几日相见，不知他现在何处，请土地公指引。干爹，我想再跟祭祖说说话，他是我唯一的朋友哎。小满，祭祖很多年前就看不到你了。你寻看完了，就算他现在见到你，你也是以前那个样子啊。是啊，小满，人鬼殊途，